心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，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周五快要下班的时候，电话响了，是李吴打来的。我已经跟他说过了，今晚部门聚餐，怎么还给我打电话？带着些许疑惑，我立刻接起。小娇，快到市医院，妈突然晕倒了。听着他急切的声音，我有点懵，脑袋也瞬间卡壳，舌头打结地问道，你妈还是我妈？你妈，快来快来。说完就挂了电话。我听着嘟嘟声音愣了几秒钟，抓起包迅速跟主任打了声招呼就冲了出去。打车到医院，按着信息我迅速找到了抢救室。抢救室门紧闭着，门头的灯亮着。抢救中三个红字刺得我眼睛酸胀酸胀的。门口椅子上坐着我那个一向看不起我们娘俩的婆婆，看到我脸色有些姗姗。向来沉稳的李吴在门口走来走去，烦躁中带着些颓废，顾不得猜测我来之前他们娘俩发生了什么事情。我拉着李吴问道，我妈怎么样了？李吴道，哎，不知道，还在抢救。我妈好端端的怎么会晕倒呢？李吴愣了一下，接着道，不是晕倒，是喝农药。啊，为什么？我妈她……我迅速把目光转向了婆婆，冷声问道，你又干什么好事了？也许是被我要吃人的目光吓到了，我感觉她抖了一下，小声说道，也没干什么，就是看到了你们床头柜里的体检报告，顺便提了一嘴。我从来没有想到一件简单的事情会变得这么复杂，而看着婆婆那张刻薄的老脸，我的气血直往上涌。我啪的干脆打了她一巴掌，然后双手狠狠地去掐她的脸颊，我要撕烂她那张嘴，这是我早就想做的事情。李吴也过来拉我，已经没有什么理智的我反手也给了他一个嘴巴，嘶吼道，我恨你全家，离婚。吼完这句，我两眼一黑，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我在病房醒来的时候，李吴紧紧握着我的手，眼睛一眨不眨地盯着我。我晃了一下神，慢慢清醒过来，也意识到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还真是祸不单行。我妈呢？刚脱离危险，在光扎室呢。听到我妈挺了过来，我大大的松了一口气。你妈呢？我沉声问道。我让她回去了。你也回去吧，照顾好西瓜，别告诉她发生了什么事儿。西瓜是我们的女儿，今年十岁。我知道。李谷表情复杂地站起来，走了几步又退了回来。小娇，待会儿你去看妈的时候你不要激动，你怀孕了。李谷，老天还真是待我不薄啊。瞬间我泪流满面，心里满是凄苦。李谷紧紧握着我的手，嘴张了张，终究没有憋出一个字儿来。现在我不想看到他们家的任何一个人，也包括他，于是闭上了眼睛。观察室里，我妈虚弱地躺在床上，嘴唇一点血色都没有，还是苍白。就在前几天，她还催着我要二胎，说是趁着还有精力再帮我一把。我默默流着眼泪守着她。他口渴醒来的时候已经是凌晨了，我照顾着他喝了水。妈，你要是去了留下我一个人怎么办啊？我哽咽着说道。我妈也哭了，她很激动，嘴唇颤抖着，硬是没有发出一点声音。哭了好一会儿，才沙哑着嗓子问道，
我得了癌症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妈，你那个只是甲状腺上的问题，每年都体检，问题不大，本来打算下周带你到正规医院检查一下的，真的没事儿。那个结果是体检机构出的，只是参考。我妈小学毕业就没念书了，认识字儿但比较有限。我又是宽慰又是查百度给她看，解释了大半天她才勉强信了。娇娇，房产证被你婆婆拿走了，是我没用。我妈说着又开始流眼泪了。经过我妈的讲述，我才知道了事情的始末。周五下午回老家喝喜酒的我妈带着一大堆农产品高高兴兴地回来了，刚进门就看到了我婆婆的包放在茶几上，却没有见到人。我妈迅速放下东西就冲进房间查看，结果在主卧看到了打开床头柜拿房产证的婆婆。婆婆也吓了一跳，按照正常的节奏，我妈这个时候已经出发去接西瓜放学了，家里没人。我妈上前质问婆婆为什么要拿走房产证，婆婆根本就不理会她，拿着房产证就要走，我妈阻拦，于是两个人发生了冲突。争执中，婆婆直接把床头柜里的东西全部拿出来摔到了地上，这一摔就摔出了我妈的体检报告。体检报告是我头一天才抽空去拿回家的，还没有来得及和我妈说。婆婆顺手抓起来看，看到了甲状腺癌的字样后就开始大肆渲染，说我瞒着我妈的病情，这病肯定是没有救了，得了癌症只会拖累儿女，卖房子都不够治病。我妈一看报告确实是癌症，人立马就懵了。然后婆婆趁着我妈瘫坐在地上的功夫拿着房产证扬长而去。我妈比较单薄，争执中被婆婆打了几下还抓破了脸，再加上那个体检报告的刺激，她直接去买了农药回家就喝了。还好礼物回家及时，才把我妈救了回来。之后我请了10天公休假，我妈在医院观察了3天就出院了，连带着甲状腺也确认了，确实是癌，但只需要做个小手术，2万块钱就能解决问题。其实婆婆偷拿房产证这件事情也是之前就有苗头的，只是当时我和李吴都觉得事情已经解决了。大约3-4个月前的一个晚上，婆婆带着大姑子李丽上门，还特意买了水果，两人都客客气气的，搞得我心里没谱。寒暄了好一会儿，果然开始放幺蛾子了。婆婆先开口说，李吴，今天我和你姐过来呢，主要是想跟你们借点钱买个学位房给洋洋上初中，你看能不能借你姐20万，我们打欠条。我和李吴都被惊到了，对视一眼后，李吴斟酌说道，妈，你看我们去年才还清房贷，现在又准备要二胎，手里有几万块钱都是留着急用的。婆婆还没有说话，李丽立马按住她的手说道，吴，你看没有20万，10万也行啊，你也知道我们在基层工资不高的，瑶瑶她爸喜欢打牌，靠我一个人也没攒下什么钱，姐，我是真的没有钱可以借给你，娇娇今年都37了，要二胎也是迫在眉睫的事儿，手边几万块总是要有才行呀。李吴为难地说道，人家好多人40岁怀二胎也没有见什么问题呀，你说呢娇娇？婆婆阴阳怪气地说道，还真是什么问题都绕不过我，平时洋洋上这班那班的，玩具要买贵一些的，婆婆从来不问大姑子两口子要钱，自己也舍不得花钱，就变着法儿的问李吴要钱，这些我从来没有管过。现在要买房，借钱也变得理所当然了，还真是要借给他们了，这钱什么时候还也是个未知数。妈，你们房子也够住，门口5中也是个不错的学校，
好多山村的孩子，人家不也照样考重点上名牌吗？你说呢，大姐？我冷冷地回道：杨娇娇，你一年工资奖金十来万，我们就借10万块钱，你有什么过不去的？婆婆怒道：洋洋上学谁在供？这么多年我说过一个不字没有，我们几家人喝风就能喝饱啊，不知道的还以为那是我儿子呢。我回道：后来是李吴及时制止了那场骂战，婆婆这才骂骂咧咧的拉着大姑子走了。而大姑子永远是站在他妈背后的聪明人。李吴情商高，在我们之间周旋他也很累，我体谅他。那晚还是我和婆婆第一次正面冲突。后来婆婆跟李吴提了一嘴，说是用我们的房产证去给大姑子抵押贷款，这个想法被李吴拒绝了。李吴承诺等洋洋上五中分班的时候找人分到一个师资强一点的班级，婆婆当时也同意了这个方案。李吴回家来跟我讲，我一方面觉得婆婆自私，一方面觉得李吴的处理没有问题，总觉得这个事情到这儿就结束了。谁知道婆婆会趁着李吴中午回家休息的时候拿走了他的钥匙，然后趁着家里没人过来拿房产证，遇到了刚好回家的我妈。有句话说，人心都是肉长的，但人心没有长在正中间，所以偏心也正常。但是要把儿子家的房产证拿去给女儿家贷款买房，这也太偏了。女儿西瓜10岁，都是我妈在帮忙照顾，包括我的月子。我出身农村，爸爸去世早，我又是独女，婆婆想要的是有根基的城市媳妇儿，所以压根就没有正眼看过我。其实我也很理解婆婆的处境，李吴上小学的时候，公公就在出差的路上出车祸去了。那年刚好李丽初中毕业，婆婆在公公单位的照顾下得以脱离农村户口，进了单位食堂做饭。李丽被安排到了基层水电站上班，孤儿寡母一下子进了电力系统，还有单位给的房子。虽然公公是因公去世的，但是到了家属大院肯定也被人风言风语伤害过，被排挤看不起过。婆婆吃过太多的苦，所以希望李吴过得不是那么的辛苦。我和李吴是大学校友，他学电力，我学气象，从大学到结婚生子，我们感情一直很好。除了婆婆难相处，以前难相处也就是到处说说我的坏话，讽刺讽刺我们娘俩，把西瓜的好玩具偷偷拿回去给洋洋等等这些小动作。我们婆媳不和，亲家不和，整个家属院都知道。这次他拿我们的房产证要给大姑子买房，起因是李丽家两口子都在水电站，他们的儿子洋洋跟着婆婆已经被宠得不成样子了，学习也跟不上。李吴费了好大劲儿，把李丽从水电站调到了市里的营业厅收电费，让李丽就近管教儿子。我们都住在家属院，婆婆那套房子也是够住的，只是人心不足蛇吞象，调到市里没多久，李丽就怂恿着婆婆拿出积蓄买个重点中学的学位房给儿子上初中，钱不够主意就打到我们头上来了。我一个周都没有理李吴。我从小跟我妈相依为命，如果这一次他就这么去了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原谅自己。李吴的好跟我妈的养育之恩比起来，是绝对不能相提并论的。我一直忍让，是不想让他为难，也珍惜他在单位的前途，不想他因为家庭的鸡毛蒜皮给领导们留下不好的印象，毕竟都住在一个家属院。这下好了，我妈喝农药自杀，作为骨干的李吴也被领导委婉地劝回家休息，让他处理好家庭矛盾再去上班，毕竟影响太不好了。知道自己闯了大祸，婆婆也不闹腾了，第二天就乖乖地把房产证还给了李吴。李吴见我不理他，也只是默默地洗衣服做饭做家务，
我是真不想这就么算了，但又能怎么样呢？冲去婆婆家把她打一顿，还是痛骂一番呢？家属院里还有人等着看热闹呢，李吴以后在单位又该如何自处？闷了好几天，当时李丽要买学位房的事情启发了我，我跟李吴说，我们卖了现在的房子，贷点款买个学位房吧。李吴想都没想就同意了，于是我们顺理成章地离开了家属院，之后也一直没再见过婆婆，都是李吴自己去尽他的孝道。但我知道从那以后他就再没有为洋洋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出过钱了，他也寒心了。我妈受了那么大的委屈，我们就这样不吵不闹地离开了家属院，很久很久我都觉得憋屈，还偷偷哭过好几次，心疼我妈也心疼我自己。真正释然的是二宝满周岁照相的那天，看着照片上我们一家五口幸福的笑容，我忽然觉得生活也没有亏欠我们什么。母亲健在，儿女双全，夫妻恩爱，曾经那些过往就如同指尖的清风一般吹过了无痕迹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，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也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